创意理财尽在运通。台股直播室成功，每一次非常感谢所有朋友。礼拜一到礼拜五，我们一起来观察面对新的这个礼拜，又是新的一周的开始。那如何做好正确的一些评价？那首先呢、先针对稍待要开盘的我们先看一下道琼工业指数呢，目前你只要看报价就好，暂时不要去在乎它是涨五点跌十点道琼工业指数呢是报价23685.1。好，第二，我们看一下日经指数日经指数目前在20019点。然后看完之后，再看第三个重点，第三个叫上证指数。上证指数在上周五收在2868点，所以呢，你很快观察来，好，修理价。那你往前看，我把它缩小好不好？不管你怎么小，就一定是长这样子。你说这样代表什么？代表说这个礼拜，很有意思。用激烈板丢，来看了哈，各位请看这上证，重不重要？绝对重要。请问怎么看？好，你就把已发生的最低点叫2440，最高点呢叫3288，对不对？那这个最低加上这个最高，然后把它画一条线，一定是这里。这里叫2864，这个2864已经多久了？已经一年半了。所以也就是说，你怎么去观察一个金融商品？那大致上几个东西你要背起来上证就是2864，那台股呢？10360。你说台北股市现在还在10754啊？对，不要急加权指数就10360。那一个道琼23890，你说那道琼是23890吗？当然不是啊，道琼是23685嘛，也就是说道琼是在890之下嘛。台股是在10360之上嘛，所以两个一交叉比对，台北股市领先道琼超过5%，对，台北股市不管你刚刚一起强还是弱，它领先道琼是5%。你说那到底该怎么看？所以关键呢，本周最主要的那所有会员可以看一下今天早上的我们的简讯台股最主要，川普说这是这一次美股呢。美股从24900点暴跌到18000嘛，那当时呢，川普就讲了一句名言，他说：“市场 market 未有将会 take care， 会自己照顾他自己啦。”这句话讲得很好，市场本来就会自己照顾他自己啊，关键在于那我们怎么照顾我们自己，对不对？所以呢，好，跟各位报告所以很多朋友，包括我们从业人员都一样，就会利用。除了利用基本分析做观察之外，那另外大家会利用所谓的技术分析啦。那技术分析不外乎这六大类，这六大类里面还是跟各位讲两个最简单的好不好？两个也就是一个叫同时指标，一个叫形态结构。你可以利用任何商品，纵使你对它在不是非常有把握，针对未来做好评估之前，你最起码可以使用。同时指标跟形态做出一个评价。我举例这个礼拜最重要的会关系到全球金融商品，暂时不谈新冠病毒武汉肺炎包括什么要开封解封等等，这个暂时压下。最重要的关键这礼拜在于，因为川普这已经没有办法改变了，就是说不可能改了，纵使他放松，川普对华为放松，纵使啊，他有放松，我跟各位报告，不到两个礼拜，他又重新又拉紧了。那最主要就在于针对华为的限制令啊。那这个限制令呢，会影响到不是只有台北股市的电子类股而是全球其他所有相关都会受到冲击，包括5G 这些相关概念股，这都会。你别想说那跟我没关系，有关系啦。所以该怎么看建议你这个礼拜尤其是今天晚上了好不好？2330叫台积电，对不对？那我认为呢，台北股市的台积电倒不是那么重要啦，不是台积电不重要，对，重要的是这个啦，是 ADR， 真正关键的是 ADR。
好，各位请看画面上哦，画面上你所看到是上个礼拜五，台积电 ADR， 不用去管台积电哦，这不重要。不过跟你讲一摆，这个它纵使它拉上来，它杀盘，这个不重要，好不好？关键在今晚，今天晚上哦，那你大致上要有一个非常简易有效的方式。我们刚刚讲过哦，你可以利用两个东西，好不好？第一个叫同时指标，第二个叫形态，因为这是最简易的，并且它可以在第一时间让你就做出针对未来有效的判断。一就简单呢，冰箱五号，好，所以大家来管好。好，我们来观察礼拜五晚上台积电 ADR 的走势。好，台积电的 ADR 开盘哦，最大量，然后交易量递减过后，这个了不起啊！它在台湾时间的礼拜五晚上10:55，哈，就这个点，这个点，竟然爆出比开盘量还大的交易量，就是它竟然大于开盘量啊，这个了不起哦！好，它竟然大于开盘量，哈，中场收在接近这个点，接近。那请问，你今天晚上该怎么做观测？好，就最简单。第一个，如果 ADR 在今晚可以在这个点位之上，代表它较强，安尼 OK 不？在之下就是弱。好，你就已经可以做出及时的判别了哦，对不对？好，你不是只看今天一天呐、啊？这吼，你卖炒鱼，你卖后边走列输哦，我来讲一摆吼，所有会员你一定会赢，我跟你讲一摆，从五月到今天，五月到今天，好不好？五分钟的是狂胜，你是资深会员的，你做五分 PSY 的，你是赢家，我已经不想讲了。纵使你做十分呢，对不对？从四月最后一个交易日一直到现在，你最多只输一笔。你都安怎走安怎赢，那一笔也输不到几点，好吗？你就继续赢下去，你不要理他。好，你要关心的是今晚台积电的 ADR， 这个跟台积电到美国设厂没有关联，这是因为华为受到限制令，所以呢，它绝对会影响到所有相关产业未来的获利能力会出现改变，关键在这里。那你怎么看呢？好，你就把你不要看台积电2330，你卖矿，你看 ADR， 我拜托你哈，你要针对问题啦。好，问题就要观察，我认为它会变为领先指标，所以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观察点。好，那你就把这个点抓出来，这个点哈，在10:55，因为它是最大交易量嘛，对不对？好，是礼拜五。好，这个点我们不说得出一条颈线吗？好，所以我们来看这个颈线是不是在这里？尾数我就不设了，49.9，我记得是98还是多少？不管哈，最后面那就是不理它了哈。中场收在49.8嘛，那这个点在49.9啊，所以也就是说，今天晚上台积电的 ADR 不要多，只能涨一毛，一角就足强啦啦，讲正经的哈，要起一角哦。啊，不能涨一毛，那你就适度，不要过度乐观，好不好？不是针对台积电哦，是针对电子类股，你就适度的保守。这是台积电的 ADR。好，问题是，我们到目前这里为止是看一天，那是不是看一天？对不对？不是看一天哈、哦，你看完短最短的就一天嘛，啊，接下来你把它拉长，好，我们把它拉长看 ADR。我不能讲台积电了，我会违反规定，所以。我只能讲 ADR 哈，来，我们把它拉长来看，各位请看，这是从今年从最高点呐、啊，台北股市最高点是不是12197？在今年的元旦就放完元旦1月1号嘛，1月2号、1月3号台股创新高嘛，对不对？12197嘛，好，到上个礼拜五截止，台积电的 ADR， 好，那台积电 ADR 涨的这个样子。那请问该怎么看？我们讲过哈，第一个看什么？先看同时指标叫量价，看完量价再用形态做比对，好不好？形态不是我看它 M 头
WD 不对，那个不叫，对了，那个也是形态，可是那是比较笼统的。我不跟你讲这种笼统的形态哈，我们要的是确定的观察点。你其他不用看，你只要看懂 AD 台积电 ADR， 你这个礼拜就全胜，这样可不可以？好，我们要继续看。好，我们刚才看完礼拜五一天的台积电 ADR， 那我们再看今年以来台积电的走势，然后接下来你就把今年以来哦，今年以来到目前截止它最大交易量，就看一个就好了。我拜托你，你就看一个，看哪一个最大交易量？它最大交易量发生在哪里？绝对是在这里，绝对是这里。这里叫4月16号，是还是不是？是。好，那既然是4月16是最大交易量，对不对？代表在这一天这个点有最多人，它不是台股哦，它是在纽约交易所在交易的商品哦，代表说全球主要的交易机构在今年的四月十六，上盖侪人今年以来上盖侪人伫家买台积电的 ADR 以及卖台积电的 ADR， 这个 OK 吧？好，这没有问题。好，我们来看它的价格，它的价格呢在52.4元，上个礼拜五收在49.8元。那请问是多还是强还是弱？当然弱啊。如果要强，现在在 52.5， 那就叫强，因为是在这个点位最大交易量的下缘，一本、两本、三本啊，不下来一次、两次、三次守不住 52.4 嘛，就下来 49.8， 对不对？你就都是因为川普，还跟川普，对，是因为川普。问题是川普在这里讲的，又不是在这里讲的，哇，公料对不对了？你如果说川普在这里讲完话，他下来 ，OK， 不是的，川普在这边才讲的，哎，按家嘞，按家他本来就已经知道站不上去啦，那怎么办？这里要画一条线，再加49.1，哟，49.1，对了，不然你认为要多少？49.1为什么是49.1？哈，我们刚刚讲过，第一个，当你利用完同时指标之后，你可以利用形态结构，哈，所以我们来看什么叫形态结构。所谓的形态结构就是我去观察已发生哈的最高跟最低。好，我往前看最高点那个尾数我都没有算哦，54.4，最低点43.8。那请问43.8加54.4是多少？哎，听说我不养生。你哪会塞北洋省？你是把那个我们这一次国中机测刚考完吗？数学对不对？我网路上看到公布题目跟答案，我看了一下，我大概可以考100分呢。我已经嘛几岁啊？应该也塞扣7-8分吧？啊，这个你总不应该不会吧？2分钟后回现场。疫情期间安分守己，按部就班，勤洗手，外出戴口罩，避免群聚感染，买便当要微波加热。 PSY 祝福你阖家平安，身体健康。0800-555-808 0800-555-808。让您赢在股市第一场，立即拨打0800-555-808 0800-555-808。疫情期间安分守己，按部就班，勤洗手，外出戴口罩，避免群聚感染，买便当要微波加热。 PSY 祝福你阖家平安，身体健康。0800-555-808 0800-555-808。红灯冲啊！哦哦，麻烦靠边，有
胜啊，千万不当落跑啊，违规拒绝拦截逃逸不仅危险，还要多吃一张最重30000元的罚单，并且吊扣驾照6个月内。下回会这么大，万一撞伤或撞死执法人员，更会被最重处罚15万，并吊销驾照哦。阿雷贝奈何，我看还是乖乖配合好了。违规拒绝逃逸，重罚加扣照，致死伤，吊销驾照。内政部警政署关心您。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请大家不好意思忍耐一分钟，因为我简讯发不完电脑版，我现在直接用嘴巴讲了，电脑版的会员请你照着电脑版做，手机版的会员请你照着手机版做，好不好？我发不完，拍谁哈？你说为什么这么忙呢？因为刚才来看这里哈，我真的会讲不完啦。各位请看，看就好。各位会员哦，非会员你不要理他哈。上图是指数行进，对不对？底下是 PSI， 那 PSI 我们讲过哈 ，PSI 本身它一定是在正负50来回做波动。一定是安尼啦，咱做十抓要赢九抓嘛。熊，咱的基本，我进场10笔，我一定要赢9笔。这个赢9笔不是一天，而是2年5个月以来，我做10笔就是要赢9笔。好，啊，这是 PSI 哈。那你怎么做10笔赢9笔？比方说在这里乐观就会赢嘛。但是你要看加，这个是5分钟，对不对？我讲一摆，那是5分钟。你就把你的手拿出来，好。新会员可以看，好不好？新会员就是说你是我们的成员，那么你刚开始使用 PSI 未满2周的，你都叫新会员哈。新会员我们的标准一律只做10分钟 PSI。你已经操作 PSI 很长一段期间的，超过2个礼拜的，已经很会用了，对不对？我正午是半康嘛，啊，临走爱照嘛，负五十做多，临走走嘛。那么你就可以操作5分的，啊，那 OK 不？好，这个就是你自己看哈，我不讲哈，这是5分钟 PSI 好不好？可是我们标准是10分，新会员只做10分的。好，再来，有一个加的，我就不按了哈，有一个加的，有一个加，好不好？叫做电脑版，那电脑版一样，你通通都做。标准10分钟，你只要看到正50，我有恭喜拜，你都个半康；负50，你都做多。电脑版就做你的电脑版，手机版做你的手机版，好不好？台北股市今天主要加权指数跨10793，好吗？很重要，为什么很重要？因为它今天是变态，它今天真的变态。好，我们讲过哈。开盘量，股一般正常交易结构，开盘量会最大，就最大，这么低，对不对？然后开盘之后呢，每一分钟它交易量会递减，它这样子一直减。然后我们在等递减过程里面，第一根爆出来的量，这个点就是今天的关键。那今天不一样，今天开盘之后，开盘量最大，然后再来就递减，对不对？然后递减之后，竟然每一分钟。是这样子增加的，按 OK 不？你就看增加到最后那一分钟停在哪里，叫10793。你说10793对啊，那我来讲793就793，本来在青菜价位，干没当我白讲。如果所以台北股市今天，如果看大盘指数，你就看10793，793之上代表台北股市今天多方较强，按 OK 呗？那相对的哦，在793之下。那么空方比较占优势，好，你最起码你有个简易的判别，好，我们把上一段提到的跟你讲哈，来，我们刚刚还没讲完哈，来，我们讲到哈，把时间拉长，
然后观察已发生的最高跟最低，对不对？好，最高在54.4块，最低在43.8，所以你得出它市场这一次最低到最高，直到现在截止的均价应该落在49.1块，礼拜五收在49.8，对不对？好，它往上，好，目前的结构你要注意看哦，49.8往上叫49.9，它一定今晚要能够站上49.9，站不上49.9，它再告诉你本周。其实就很窄了，就49.9到49.1，不能破49.1哦，破了49.1就挂了。我跟你做眼睛讲的，你信不信随便你。它的底线叫49.1，它无论如何要能够守住这个点，守得住也不代表能够大涨，因为呢，主要最大交易量你往前看是报在这个点52.4，哎 ，OK 不？所以，哎，这个礼拜有你就。主要了，我会建议你呢，你就看一下每天晚上，你不用看台积电啦，看不出一朵花来啦。你看这个比较重要，好不好？我会建议你，未来每天晚上有空或每天早上起床，台股开盘前你看一下台积电 ADR 的报价啊，观察它的量价结构，那最起码你就有一个简易的一个判别。好，回过头来，我们刚讲到加权指数今天的量价属于比较不寻常的变态结构。为什么叫变态呢？来，我们看这里哈、啊，来，可以帮我把左下角放大就好。啊，停，啊停，好，各位请看哈，其实就只要看这样子就可以了，就够了。你敢看这样有意思哈、哦？开盘量最大就不用讲，对不对？理论上这几根哈、哦，交易量应该是形成递减的，递减之后，我们在等第一个爆出来的量嘛，那个量就是关键点。现在不敢看，现在变态，你看这里，不要动哦，就停在这里哈、哦。来，我你敢看哈、哦？好，9:03、04:05。9:03、04:05、06:00，它交易量没有减哦，它并且是微量的在激增哦，这种案例很少发生。我来问大刚你看，我们一起再看嘛，对不对？所以今天的关键点就特别重要。今天关键在哪里呢？关键在9:06啊，你有看全图？我不知道哈、哦，我没有预我。你就观察这个点，啊，那在没？啊，这个点不是10793？我不刚刚我们在，休息广告完结束第二段刚开始吗？因为我就顺便看了一下793啊，然后啊，你来做咩呀？我都想无，你讲，你哪有可能做咩呀？这是不是 PSY？ 啊，这两个做咩呀？我实在无法度啊！你已经赢个。我请问各位亲爱的会员，我不管你是手机版、电脑版，你应该是每个礼拜，应该最起码也能够赢个300到400点吧？我讲一笔耶，那新会员例外好不好？新会员刚开始，你的标准凡事要有个标准，没有了标准就没有了是非，啊，有一个标准啊。任何代志都要有一个标准，标准不代表是最好的。比方说，我们的标准，手机版、电脑版，操作10分钟，不代表最好。可是这个叫公道，你没有标准，怎么有对错是非？任何事都一样啊，红灯就是不能走，这叫标准。那大家红灯随心情高兴，我想走就走啊，绿灯我要停就停，那不就乱七八糟了吗？所以凡事要有个标准。那我们的标准就是手机版10分钟，电脑版也是10分钟，这叫一致。那当你已经很熟悉 PSY 的，也就是说 PSY 这个指标没有什么了不起，了不起在于长达2年5个月，它可以成功率可以高达90%。五月份到现在指数一比，我讲的是手机版哦。啊，哥，安尼哥无够厉害，我嘛唔知要安怎讲讲到即嘛。
你五月你做甲呾，我不管你安怎做，我敢问你，你咧做指数，你输几倍？你输几次啦？我们输一笔啦，五月到今天就输一笔了。好，正五十半空，负五十做多，啊你看我不讲哦，啊不就长这样子，啊这叫负五十，这叫零轴，这叫正五十。啊，请别安怎做袂赢，这是电脑，啊这是手机，你打必干赢。哦，你一定都赢了，就照着做好不好？那一样哈、哦，如果说都各位对我们的系统想进一步了解的，也欢迎你可以说啊。询问我们的服务人员，节目最后底下吼，祝福咱所有的好朋友身体健康，操作顺利。感谢你，记住吼，本周你每天不管是晚上或早上，看一下台积电 ADR 的报价。谢谢你，拜拜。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YouTube 订阅运通财经台，任何时间任何地点一机在手，走到哪儿看到哪儿。 YouTube 24小时线上直播最及时，分析师精准盘势解析，随选随看真方便。 YouTube 运通财经台频道，随时随地和您 online 在一起。疫情期间安分守己，按部就班，勤洗手，外出戴口罩，避免群聚感染，买便当要微波加热。 PSY 祝福你阖家平安，身体健康。0800-555-808 0800-555-808。加入固德投顾，让您赢在股市第一场。立即拨打0800-555-8080800-555-808。大家好，我是小儿科阿包医生吴汉蒙。交通防疫共同行，驾驶乘客好放心。不管是温江大哥或是乘客。